望大家能够每个人都有所改变。其实学佛就是要在人间改变。现在很多人以为学佛就是以后走了之后才会改变，实际上现在就能改变。如果现在不能改变，佛陀、观世音菩萨为什么到人间来救我们？就是让我们有求必应，现在当下就改变自己。所以希望大家一定要真心学佛，真正的改变自己。你记住了，如果你在人间还苦得不得了，你怎么能够死时候能够到天上去？因为天上那是极乐世界，所以在人间就没有痛苦，那你这个人走掉了一定也是到没有痛苦的地方。所以希望你们现在就想通，现在就想明白，每一个人都是一个未来的佛。珍惜你身边周围的朋友，他们都是你最好的善缘。我告诉你们，你们好好的听观世音菩萨的话，其实人成即佛成。一个人做人做得好，这个人就是人间的菩萨。一个人能够放下自己，这个人一定能够解脱。这个人不去跟人家种因，这个人一定不会有恶果。经常学佛、好好念经的人，相随心变。所以希望你们要真的好好的努力，要帮助别人，要团结所有一切有缘众生，带着大家一起共攀四圣，也是希望你们好好的改变自己。师父希望你们每个人有不同程度的解脱，能够想到能够真正的让自己改变。希望大家呢一定要珍惜佛缘，珍惜人缘。所以跟别人相处好，这就是珍惜人缘。所以任何事情都是个缘分，没有缘你就不能成为一个佛的弟子，因为无缘不来，无缘不度，所有的一切都是缘分。台长希望你们一定要加紧修心，加紧用功的努力。如果你们感觉今天求了灵了，那一定是你接近菩萨了。如果你今天一求就灵，说明你身上的业障很少；如果你求了半天还不灵，说明你身上的业障太多太多。好好的改，好好的能够把自己彻底变一个人，让别人能够感受到你像菩萨，你这个人就是成功了。